我刚刚去超商，然后买了瓶牛奶，这瓶牛奶大约930ml。那刚刚这一瓶呢，在超商还没有打任何的折扣，是99块。我最近看到了一个调查，它是在调查全球销售牛奶最贵的国家，然后我没想到第一名竟然是台湾。我天哪！我以为台湾已经是还蛮便宜的，结果没想到这个调查竟然调查出是台湾牛奶最贵。你们愿意分享的话，我欢迎分享在我的留言底下。我也很好奇你们的国家一瓶牛奶大概是多少钱？为什么我要聊到这个呢？是因为通常我去另外一个国家旅游的时候，我都会先去调查一下当地的消费水准大概是多少，这样我才可以备好说我要带的预算去那个国家旅游需要多少钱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可以聊到一个外国人来到台湾工作，他一个月的基本消费大概是多少钱。然后我做了个调查，然后我询问了一下，就大概身边的人，你一个月大概花多少啊？你怎么消费啊？我真的是你们真是太不了解台湾。你来到另外一个国家，你不了解当地的风土民情，然后你就用你原本自己在原属国家的方式去那一边消费，这会让你的预算会扣得非常快。我遇到一个例子是，他在台湾做英文补习班老师，然后平均在台湾英文补习班老师的薪水大概是7万块，对，7万块。然后他一个月下来他用自己的方式，然后去花钱在台湾去消费，然后结果他月底只剩下4000块，7万块为什么我会这么惊讶？是因为在台湾平均的薪水大概是3万多块，然后但是你们的薪水来台湾就已经打趴了多少台湾人，结果你们只剩下4000块，你们到底是怎么花钱的呢？我就发现，我们来算数学。依法律，在台湾外籍人士如果没有住满183天，我们称它为非居住者，对，那缴的所得税呢就会是 18%。 你没有听错， 18%， 也就是说7万块里面你就会先缴掉12600在这一个所得税里面了。你看你一开始就被扣掉那么多钱，你剩下多少？57400。好，57400，你的雇主呢通常会帮你保劳保跟健保，也是从你的薪水扣，也就是说这两个加起来差不多1500。房租在台湾呢，一般的 studio， 我是说中上的 studio， 有床啊，有电视啊，有自己的小沙发啊，还有个人卫浴啊，差不多12000块，还不包括厨房12000块。这12000块呢，扣掉你刚刚的55900，你剩下多少？43900了，4万多了，43900了，7万块砍掉，只剩下砍掉房租后只剩下43900，这还不包括你的水电费在台湾很神奇，夏季跟冬季我们是分开计算的，也就是说在台湾的水电公司这两个的计价水准是不一样的。但是呢，台湾房东很聪明，他就给你定一个价，一度呢就是5块，那平均一个月，你如果不太适应亚洲的热的话，我相信你是会一直开冷气的人。一直开冷气开到某个程度，你24小时都开，那你还在加你的水费，可能再加你的 WiFi 网络啊等等，通常不算你的网络费啦。如果碰到不好的房东，你可能又要再付那些钱，像滴滴 Coco 的，你可能又再加上2500，可能有管理费帮你收垃圾的，你不用自己倒的，那你又再花2500，剩下多少？刚刚是43900，然后2500，41400。好，41400呢，你的住都有了，接下来我们来要算你的餐费了。餐费呢是最烧钱的，为什么呢？在台湾，这样算好了，麦当劳可能大家都知道，那在台湾麦当劳一个 set 呢，差不多200多块，那我们就算台湾一餐花你200块，然后到一天3餐那是600块。那600块呢要怎么算一个月呢？再乘以30天，那就是18000了，18000又没了。那18000是剩下多少？
，23400，你只剩下23400，你的餐费好，这还不包括哦。台湾礼拜一到礼拜五通常是工作天，然后6日是休息日。你刚来台湾，你一定很想去 night market， 很想去夜市，然后想出去玩，想去环岛。好，给你浅的预算好了，一个周末3000。为什么我说浅预算？我说一个周末是礼拜六跟礼拜日，那礼拜六、礼拜日平均一天就是1500。在台湾，你一般消费一个鸡尾酒差不多200到300左右，也就是说3杯鸡尾酒呢就花你1000块了。所以我说娱乐消费一天1500不为过吧，而且还是最低消费。好，来你一个月四个周末都去的话，那你12000又没了，12000又没了，那你剩下多少？11400。还有你还有东西还要消费，你想说怎么在台湾都在花钱？来，还有一个东西叫做通勤费。在台湾，如果你不坐计程车啦，你不坐 Uber 啦，你就坐公车，你就坐巴士的话，你不知道一些小撇步，你一天大概花个80块左右，80块一天，那你一个月30天，那你就花个2400了，2400又没了，你剩下多少？剩下9000块，你剩下9000块了，你还有一个东西还没买，你最重要的民生用品，你的卫生纸啦，你的水啦，你的衣服啦，你的女生还有卫生棉要想了。你看哦，这样种种我算你5000块，不为过吧？5000块，然后你不知道要在哪里买，你就去你知道的 mall， 然后去买，然后去最近的，比如说你住在台北啦，消费可能比我现在讲的还更贵，你一个月这样就剩9000块，然后我算你5000块好了，你的生活基本费，你还有洗澡啊，还有那个洗头发的，这样种种5000块，算下来你剩多少？你剩4000块，4000块你可以存到钱吗？你没办法存到钱，你4000块可以干嘛？你就是4000块真的没办法，你只能每个月7万块，然后4000块就已经是你的极限了，然后你这样一年可以存多少？你没办法存多少，你可能只能存个4万8左右，这样不行。你来台湾不是这样子过生活的，你不能用你自己原本国家生活的模式搬来到台湾，不行，你这样活不下去，而且每个月还扣你18%的所得税，你这样半年都过不去了。因为什么是半年呢？因为半年后的税务不一样。待会我来跟你说，我的用意呢就在这里，我来帮你省钱。好，来，我们再从头算。7万块，你在台湾，实际上你该怎么生活呢？你还可以存到钱。来，我们不算你18%好了，因为你前半年你18%还是一样是固定，我们算是固定成本，然后水电费也是固定成本，然后还有你的劳健保也是固定成本。那你能省的地方在哪里呢？就是你的餐费、你的娱乐、你的交通，还有一个我要推荐给大家，去买民生用品的有个地方是遍及全台湾的连锁店，我推荐大家去那边买，因为它平均下来是我买过比较便宜的。第一个餐费，我们刚刚算一天是600块嘛，因为我们是用麦当劳的水准去算。其实台湾有很多小吃，早餐你100块之内就可以解决了。你去吃永和豆浆之后，你有兴趣我再跟你说，永和豆浆也是遍及全台的当地早餐。中午啦，你去买个便当，可能100多块好了，然后晚餐也是100多块，那你种种可能花下来也差不多400块。你看哦。刚刚是一天600块，然后现在是一天400块，30天的话你只花了12000，你是不是省钱了？你不要再一天过600块的生活了，不用那么奢侈。这个 7-Eleven 跟全家，然后 High Life 是遍及台湾密集度很高的超商，所以你可以很容易在里面买个小饭团，然后一杯饮料就解决一餐，也不用花你100块，所以一天400块可以吧？然后刚刚那个 Culture Shock 我找机会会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因为我也研究了一下这个便利商店在台湾的文化，非常非常的严重。还有一个地方你要省，就是
娱乐消费，你一个月，其实如果你预计在台湾生活很久的话，就不需要每个礼拜都去。一个月，我建议你去2次就好了。1个周末、2个周末跟自己相处，因为还是要安静一下，打扫自己的家里，跟自己好好的对话一下是不错的。然后你一个月本来要花12000的，那你省去2趟的娱乐消费，那你就省下6000块了。你看，你又省了这么多的钱，最主要还有一个通勤。通勤在台湾呢，因为台湾是一个小小岛，所以点到点的距离非常的近。然后台湾的 MRT 还有高雄也有捷运，这2个呢也有一些活动配套措施。也就是说，像因为我住在桃园，然后北基桃呢，台北、新北市、基隆、桃园有出一个 T Pass。它你可以买月费1200，然后你就捷运公司随你搭。在台湾很好笑，在你的原属国家，你可能觉得到市区，你觉得开车1小时还算近的。在台湾，因为点到点的距离太短了，你会习惯，你会觉得从这个点到那一个点，如果花到10分钟以上，我们就算远了。对，台湾人的思维就是，你过10分钟的车程远距离，你就会觉得哦好远哦。其实对于外国人来说，可能他们也是愿意走路，但是台湾因为过得太幸福了，所以他们会很懒惰。台湾因为懒惰，所以出现很多很方便的措施。对，那我会建议你们去办 T Pass， 但是也要确认一下那一个公司交通公司有没有跟这个 T Pass 合作，这样你就可以很安心的上路。对。接下来呢，我要分享一个小 logo， 台湾品牌叫做小北百货。我相信这个在台湾的外籍人士非常的熟悉，因为这一个地方是我每次补货，我每次补货都不花到1000块。你这样笼笼总总生活，我们算一个月只要杂支2000块好了，你就可以买到很多东西。刚刚有说在台湾一瓶水好了，你们好奇吗？在台湾小北百货一瓶水多少钱？然后1箱多少钱？我会在留言底下留言，我绝对会闪瞎你们的眼睛。为什么会这么便宜呢？这个有机会我再跟大家分享。所以在小北百货，你可以买到很便宜的洗发精，很便宜的洗碗巾，像那种民生用品。卫生纸都可以买到便宜的，而且品质也是在水准之上，所以很多人都在那边消费。我们台湾当地人就是去那边买，所以不要再去很高的消费了，除非你本身薪水或者是你的口袋本来就很深。那你想过什么样的生活？我也没有权利要控制你，我只是想要分享说，你可以省钱，这样子的省钱，你也可以过好品质的生活。那种种扣下来的话，你还剩多少钱呢？23200块，你还有2万多块，所以你真的要去了解当地民生生活，然后你来台湾，你才不会花冤枉钱。我们在台湾讲冤枉钱，为什么我刚刚特别讲到说前半年183天，你算非居住者要所得税要扣18%，因为呢，到后半年你继续留在台湾工作的话呢，183天之后呢，就会变5%，是不是差很多？你本来7万块，然后18% 要花12600的税，现在呢5% 你要花多少？3500，12600，然后现在你只要缴3500，你省了多少钱？7万多块，一年7万多块就省下来了，你还可以退税，你看是不是很好？然后你一年下来哦。如果你是5%，依照我刚刚的生活下来的话，你还有3万多块，你还可以去一站式的金融服务做你的理财规划，比如说你30%做储存做紧急备用金，然后50%做一个定期的活存，你一年下来你还有30万的存款在里面，然后一个月你还可以花个8000块左右的剩余，比你4000块的好多吧，你还可以存钱，你看。
是不是一定要跟台湾人了解一下当地的风土民情，你才可以知道要怎么在台湾生活？所以就是呢，为什么我在这里？我希望在台湾的外籍人士可以舒舒服服的生活。还有一个地方可以省，我刚刚忘记讲了，你在台湾住远一点，你不建议花多一点时间去坐通车的话，因为你有 T Pass 了嘛，刚刚推荐你不建议提早起床，然后花多一点10到20分钟的话，我建议你不要住市区，住离市区近的一点的郊区。其实台湾就那么小，所以它也不算郊区，对你们来说应该没差。你看8、9千块一样 level 的 studio， 你还可以省3000块。重点是搞不好你的租屋还有厨房，这就是住郊区跟市区的很明显的不一样。你反而应该要先去了解吃的部分，以及你的交通，然后还有住的部分先解决，因为你已经知道前半年你会先扣18%的税了，然后就是不变的事实，除非政府又有新政策的话，我再 announce 给大家。对，如果真的要在台湾工作的话，你就规划个1、2年在台湾，至少你可以把18%之前的多缴的税再退回来。然后对你来说也是一个变相性的，先给政府存款啊，然后之后再领钱出来，然后看你要再去下一个地方工作也好。对，我们期待下次见咯，拜拜。